最大的缺点是前面的这个过门太长，那我为了填补这个空间，我讲了几句话，介绍一下这个歌曲产生的经过。反正呢是这样，有人说我是蒙古人，其实我没有去过蒙古，但是我非常酷爱草原的歌曲，所以我很多的歌曲都是歌唱这个祖国的山水啊，这个草原的景象，所以唱草原的歌曲呢我情有独钟。现在想象呢，我坐了飞机从台湾飞到了内蒙古大草原，我放眼一望无际的草原，感慨万千，这里曾经是祖父们生活过的地方。父亲曾经形容草原的景象，在天涯海角也从不能相忘，母亲钟爱描摹大河荡，奔流在蒙古高原，我遥远的家草原上，我泪落如雨，河水在传唱着祖先的祝福。啊哟，漂泊的孩子找到回家的路。非常高兴回到蒙古草原，那留着我们祖先献血的地方。蒙古高原，我来了。情的河，我
是高原的孩子啊，心里有一首歌，歌中有我父亲的家园，母亲的河，母非常谢谢大家。